我就感觉我仙气儿飘飘，仙气儿飘飘。某鱼说出来有点离谱，现在是2023年11月1日，我现在的地方在吉林省长春市。这雪他妈的下的也太大了吧！搞不懂，真的搞不懂。大娘，给我来份烤冷面，加辣啊！给我也来一份，加蛋的啊！哎呀！前面我刚城管又到乌鲁木齐第一次来啊，没想到有这么冷，哎，冻死嬷嬷了，哎呦我的！冷冷的冰雨在脸上胡乱的拍，乱乱的眼泪跟寒雨混成一块。朋友都看一下啊，这就是我们东北的坐便，因为冬天呢非常冷，坐在这上面呢就不会冻屁股，非常的暖。室外温泉，预计冻上了，能不能过来帮帮忙？一段职场的大姑娘，眼泪汪汪啊，忘记了洗衣裳啊，哎呦，我的家在东北，我的家在东北，我的家在东北，松花江上啊，那里有满山遍野大豆高粱啊，在那青山绿水旁，面前两棵大白杨，齐整整的篱笆院儿。叫东北的天儿啊，这家伙，哎呦我天哪，杠杠的冻的。
驾到，光速闪开，目送你的轰轰烈烈的退场。李冰，啥呀聪明？早起来打开门，心情美美哒。什么情况？看这天多冷啊，杆冻死车了，给这杆冻的，哎呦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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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要大宝下班回来，正在往屋里爬。东北的天儿，都给杆子冻的直嘚瑟。我从雪山来，洒满心和爱，绽放了血莲花，可爱的洁白。我从雪山来，为你留下来，绽放了格桑花，还在心里开在希望。老板不必买这个，对吗？这个其实得可不是吗？哎呦我的妈！东北的水果都是的。我感觉葡萄呼吸，连空气都窒息。喂，爱拉多少？每秒钟胆战心惊，迎战你给的惊奇，你与众不同的。东北多冷，这大鹅都粘到水盆上了，看，正在给它除毛治疗。来人啊，救救！我不想进铁锅。咱就说这个天气吧。哎呦！我这，你看，是零下42-43度吧，啊，夜间都得48度了。看到我这眼毛子都糊瞪瞪的，看不清远方的路了啊！我这头发上也都是冰碴子、冰瘤子，口罩上都是啊。的朋友都看一下啊，这就是我们东北的坐便，因为冬天呢非常冷，坐在这上面呢就不会冻屁股，非常的暖。哎呀，全都出去走，带你看看更大眼界去。啊，行，走吧。你知道啥叫破水成冰吗？不知道。那你知道为啥拿这个吗？煲汤。煲什么汤啊？等一会儿我给你演示一下破水成冰啊。OK，ready。这就是破水成冰。是的。好，我也让来，准备好了吗？3、2、1，走。做梦都想不到，来时候好好的，回不去了。早上起来出摊，装的是白豆腐，到地上我一看，成冻豆腐了，真是喜出望外呀！冰箱都省了，吃冻豆腐的还挺多。转角你不一定遇到爱，也许你会遇到我，我会对你高喊一句：嘿嘿，豆腐啊！你别笑。刚刚好，哥哥，哎呀呀呀！真漂亮！我孙悟空20多年还是第一次看这种情景。没有理由的，没有人可以去等待，不知不觉的放。
看了，咱们开始吧，破冰行动，走起！陪我朋友早上去晨跑了，跑了。来了，大萝卜红又胖，吃完萝卜火又旺，不又香不又香，不如吃点咱家大萝卜更健康。这种情况应该怎么办？结了一层大厚冰流子，好几天没开，这都冻上了。合计粘啥上了？舌头粘铁上了，哈哈哈。你怎么不快乐呀？头疼点，头冷，舔一下。冷吗？东北，东北。哎呦，好凉快哟，好大的风啊，好大的雨。东北特色美食啊，冰串1元1串啊！哎，哥们儿，这啥呀？冰串，来一串尝尝，来一串吧。好嘞，兄弟慢走，吃好再来啊！